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女儿咳嗽。我又看到个鸟啊，好像站在树枝上，头昂到天呐，头昂到天呐，头昂到天上，好像那个就是报喜啊。它那个站在树枝上面，那个喉咙扯着，扯着在喊呐、喊的那个是鸟在喊嘛，鸟在喊嘛，喊的是个鸟在报喜在喊的，喊的是个鸟在喊的是个这边的共振信息传过来，同它的声带就发生共振了。哦，还在报喜，就这边是在喊鸟啊，这边是发生共振声带啊。你说谢谢你来报喜啊。谢谢你来报喜。我已经接收到你的喜报了。我已经接收到你的喜报了。哦，那你接走了嘛？那个鸟完成任务了，啪一下子飞走了，再也不扯着喉咙再喊了。这边那个共振源消失掉嘛，这边也不共振的声带。原来是报喜鸟，还是报喜鸟。好。